今儿能洗澡去？我今儿洗不了啊。我住那里边了，我天天洗啊。那你说起这个事儿来，我今天晚上我研究研究，把小号那个视频，你确定我能往外发啊？老失态了啊，真的很失态，狗管。哥，你给我搂一搂一耳朵行吗？你这么的，我先给你放，你听一段行不行？反正就是贼拉失态。你说这句在理。你这个我肯定是要给你弄出来的，是要给你弄出来的啊！这是我吗？是你啊！真的吗？那天就咱俩去的吗？很失态。再搂一耳朵呢？你看你真耽误事儿。哎呀，因为啥呢？老失态了，很失态啊，哥们儿。我哥，谁还没打过呼噜呀？行，那你其实你打呼噜的时候我没录下来吗？哎呀，这我不打呼噜，你牛逼你就录，牛逼我也不敢发。不，你可以发，你也可以录，这玩意儿有啥？我都敢发你的，你也能发我的，咱们众生平等。你早说呀你！哎呀，之前的我都没录下来，行不行？不是，我那会儿感冒了，我那鼻子不通气，平常我不打呼噜的，我边说话边打呼噜，咋回事啊？哎呀，其实没事哥，你们就是打呼噜也好，干什么也好，这不都人之常情吗？对不对？那你看你谁仙女不还会那个啥呢吗？没睡着的原因就怪锅碗。泡澡昨天没去吗？我感觉我有一半就是这个没睡着的原因就怪锅碗，吵得一批，吵得我们洋洋的。哎呦，回头我给你看看你就知道了，看看多招笑吧。又拉着你聊天了，前期是拉着我聊天，后边聊着聊着开始打雷了，懂吗，家人们？打雷了，太爆炸了吧！总是那么认真的带着一股搞笑。考核歌手们心目中唯一的偶像来了啊！你总是那么认真的带着一股搞笑，不知道为什么啊！你知道我现在的开场词是什么吗？我又变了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我是来自考官天团的主理人，上过央视男人，来自虚拟国潮的奇迹，也是所有考核歌手们心目中的唯一偶像。提点 GS， 欢迎你们走进我的直播间。说吧，一个单曲，在谁？好一个，挺好的，也挺好的，整挺好。然后你说你这段开场词的时候，别人都什么反应啊？偶像啊！给你看看我这边，你现在满屏啥啊？真土啊，好嘚儿啊！哪有一个偶像？果然，家人们，你看看这个滤镜在这一刻具象化了。作词Go S， 作曲Go S， 制作人Go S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你冲还不行吗？这个大才子属于是这个词曲制作人都是自己，非常非常的厉害啊！一段一段歌词我采访你啊，这是自己作词，应该都是自己的心声吧？哎，对，我刚签完5年嘛。城市的灯火好落寞，有多落寞呀？哪个总裁陪你泡澡啊？哪个总裁陪你咣咣唠嗑，困得像要死似的？你紧着搁那提问，泡个澡，家人们泡个澡，我俩躺着那终于要睡觉了，一会儿问你个这问题，一会儿问你个那问题，像烟泡子似的，紧着一根烟顶，给我熏得眼睛睁不开。我回答你，就一次。才更让追逐的人能懂努力是爱的反作用，没有谁该为谁而来。我就不应该陪你去泡澡。人的底层本是寂寞，你知道是寂寞，就别给别人添麻烦。对不对？写出来吧，不得帮我不表达吗？不对。是的。是的，就是泡一次之后再也不想跟你泡澡了，那就是第一次也是最后一次，直接就是离别。其实我这想主持人2天老寻思的，我说，哎呀，找个什么好理由给总裁发个消息，再泡一次澡呢，也没好意思发消息，所以拿歌点我呢。爱的人总有天会明白，有些爱像风来也会离开。这地方
我带拍。爱，像海会对着散开，不在彼此的未来，也是一种宿命的安排。我们曾有过的爱，也曾经存在，在你之外。后边就说唱了啊，后边还有说唱。哎呦，快让我听听你的说唱吧。新的预感及回忆，这个赤裸裸的梦境，在没趣的人只为原因，你沉默没关系，夜来变得好重，横着大件的回忆像破碎的玻璃，谁成了遗憾的重灾区，不给感情留一些生机。原来你在深夜也是这样觉得。不用着急撇清关系，感情单曲自动剥离，约定说好的秘密是我必须遵守的默契。不怪你，是爱被时间磨去，让各自缺席，以为承诺是可以相信。看海的人总有天会明白，有些爱像风来也会离开。看海的人终于也会明白，终于也会明白，像海会对着散开，不在彼此的未，也是一种宿命的安排。我们曾有过的爱，也曾经存在。在你之外。那么我想起来，我当时给他提的啥建议了，一点没听。眼瞅着就3、5天上线了，来不及整了。